天价总裁带球跑，这样的小说情节竟然活生生出现在眼前。张恒郑爽恋爱两年半期间，孩子出生证、抚养权、狗血瓜全齐了。他是国内顶流女明星的娇夫，忍辱负重，只为抚养两个孩子。一年后带娃登上热搜，只为回国复仇。当爽文照进现实，吃瓜群众简直不要太诧异。1月18日必将是郑爽近30年来至暗的一天。被郑爽告了很久的张恒出来说话了，他否认了郑爽之前对他的层层指控，表示自己滞留美国是因为需要照顾两个无辜的小生命。我的哎呦弄啥嘞，张恒你知道你在说啥吗？然而看到张恒晒出的照片，吃瓜人才意识到这一次是真的有大瓜了。只见张恒一手牵着一个，一手抱着一个孩子，妥妥的喜当爹。对此郑爽粉丝立即表示，我们姐姐好忙，买了1.5亿豪宅，事业一片大好，哪来的空和张恒生孩子。然而粉丝刚说完就被实锤打脸，张恒表示孩子自然是我的，并放出孩子的出生证明，父亲那一栏赫然写着恒张，母亲这一栏自然是爽证。当然还有一些粉丝咬紧牙关苦苦坚持，他们的爽妹子一定不是这样的。随后有知情人爆料，当初郑爽所称因为经济而打的官司实际上是离婚关系，因为出生证明上显示郑爽这一栏写着母亲在第一次结婚前的姓郑。是不是感觉吃瓜吃到撑？来吧。还有网友在当天下午曝光郑爽张恒父母的对话，在这一则对话中，女方父亲提出要弃养孩子，遭到男方父亲的拒绝，并表示这在美国是犯法的。同时女方本人表示这孩子7个月打不掉，我快烦死了等一系列言论，说到动情之处甚至忍不住口吐芬芳，和荧幕上一贯小仙女的人设判若两人。这还是那个阳光女神郑爽吗？从女方父母的态度看得出，他们对待孩子的态度极其随意，似乎在他们的眼里这不是孩子，只是个宠物，甚至连宠物都算不上。对此有网友戏称，但凡孩子可以买卖，只怕爽妹子要将孩子放在二手平台了。如果这个事情坐实，那就是郑爽张恒在恋爱期间秘密结婚生子，当分手后郑爽不想养孩子了，并且将孩子丢给张恒抚养。根据张恒的言论来看，这孩子不能回国是因为他们的母亲不配合走程序，相信不少人都在等待郑爽的回复。可惜事情已经曝光将近一天，持续发酵，爽妹子也没有出来否认或者承认，难道是害怕张恒手里还有什么大爆料？不过在此之前，郑爽又在某档综艺直言，要是生个龙凤胎就好了。可见对孩子郑爽还是有想法的，而且郑爽有透露过30之前就想要孩子，并且都冻卵的想法，果真能在娱乐圈混这么久的绝非一般人。回想当初张恒和郑爽分手以后，他一直被攻击得很惨，路人是知道爽妹子的舆论力量的，从他前几届男友来看，不仅要持续性消费，还背负着对不起郑爽的重担，忽然心疼自己被前任了是怎么回事。言归正传，从目前爆料的情况来看，郑爽不仅代孕还要弃养，简直是刷新了众人三观。随着事情的发酵，虽然爽妹子闷不吭声，但众多纷脱粉儿。随后连后援会会长都不再做粉头子了，官媒发声，包括后期许多片约代言悄悄的流失之中。如果郑爽没有一个好的答复，可想最终的结局一定很惨。与此同时，网络上出现了另一种声音，假如你和男友分手，代孕的孩子难道你会想要？张恒这样做实在太不男人，有必要处处防着并且录音吗？可见只要爽妹子想翻身还是有可能的。其中最为轰动的爆料则是有人声称，当初爽妹子想要冻卵是真的，那时候她和张恒还没有分手，便委托亲爱的男友帮忙办理此事，谁曾想人家张恒留着一手，竟然拿着她悄悄地找了代孕，当上了爹地，惊艳了所有人。等到郑爽发现这件事还能怎么办？毕竟咱们爽妹子单纯又心软，再加上她本人也比较喜欢孩子，只好留着了。未曾想小娇妇和顶流女明星还是白了，感情没了好处理，正值茁壮成长的胎儿又该怎么办？女方自然是不想要的，将来有牵扯也不好啊。因此录音中的对话值得体谅，而张恒这种做法无异于偷来的孩子，甚至妄想凭借孩子复合等等言论层出不穷，简直惊呆小编的大脑仁。果真网友们的想象非比寻常。然而事情的真相到底如何，我们还未可知。然而从事情曝光到现在，小爽一共登录微博40余次，逛了一次二手平台，再到某平台删评论，这一系列操作到底是心大呢还是心大呢？咱们还是静静的当吃瓜人吧。
好了，本期视频就编到这里了，大家有什么爆料咱们评论区见。